这儿呢有一位叫做大米的网友，他在跟同事相处的时候啊，就除了学习之外又有一些微妙的关系了。我们听他怎么说。他说，大家都知道我是一个职场的新人，但是我的领导说我做得不好，把我降职了。随后呢招了一个人跟我年龄一样大，感觉总是在跟我挑战，所以他总是觉得心里面不舒服，担心这个人会超过他或者顶替他。企业作为一个管理者而言，让员工之间互相比，然后如果是一个很公平的比法，我觉得是非常必要的。管理最大的不同就是我们要做成什么样，然后怎么样做得更好，而没有管理就是做成什么样算什么样。如果没有对比的话，那结果就是做成什么样算什么样。作为一个领导，如果有一个合理的机制，包括一个打分机制，一个考评机制，让员工之间互相对比，让好的员工知道自己好在哪里，怎么好法，哪不足，让差的员工知道我自己差在哪里，然后差多少，我觉得如果有一个好的机制，这是非常必要的。所以这个我觉得是无可厚非的。其实作为一个员工和作为一个企业竞争，其实都是一样的。比如说我们网站可能跟一个竞争对手有相同的这个访问量，有相同的竞争力，但是呢我们的客户会喜欢那个另外一个，我认为这是完全正常的，因为换成我也可能是这样的，对。但是呢我们能做的什么样呢，就是我比他好，我跟他差不多，我分不出胜负来，但是我比他好50%，我比他好一倍，我不信分不出胜负来。我觉得无论作为员工和作为企业竞争都可以这么去考虑的。这世界上没有什么绝对的公平和绝对不公平，一个网站比另外一个网站访问量大一倍，那我觉得客户一定会闭嘴了。那作为员工也是一样，我的能力，我做出创造价值真的比他高50%，高一倍了，你也不用担心那样了。你与其在这整天郁闷得不得了，倒不如想办法怎么比别人好得更多。